欢迎来到胖饺子的频道。这期视频我们来开箱 Sephora 八折我买的东西，都在这里。我已经开了那个 Sephora 的箱子，我是在门外开的，是先进行消毒，然后在门外开的，然后把都拿进来了。废话不多说，我没买多少东西，我们一样一样来看。哦，我脸上现在擦的是我才买的一个 Huda Beauty 的一个粉底。实测视频呢，我会很快发的。我们先来看第一样产品，是我不会念这个牌子，是他家的一个精华。我今天早上脸上也是擦的这个精华，现在这个精华来的是自然光，所以说这面是阴影。我买的都是护肤品，它长得这个样子，大家挤一点点，因为我已经用了，所以说我知道啊，它是这样，先拧一下，然后挤，它是这种紫一点的。今天早上我擦的就是这个精华，这个精华我今天早上擦的时候，它给我惊吓到了，它有点淡紫色，有点像薰衣草的紫，而且它特别香，是那种特别好闻的香味儿，花香味儿。然后它擦上脸之后，脸会特别柔滑，而且特别有光泽感。这瓶精华呢，我当时看的是它说有抚平细纹，有缩小毛孔和有一点点淡斑的功效，是一个非常好的初抗老的一个精华，所以说我在丝芙兰打折的时候就买了它。我今天第一天使用它的感觉就特别好，淡淡的香味还是淡紫色的，而且吸收还特别快。但是它上面写的如果你在白天使用的话，一定要做好防晒工作。它的具体的感受及效果呢，我们空瓶记里见。下一样产品呢，防晒，夏天怎么能缺少了防晒。这次我买的是这个 Super Goops 家的这个防晒，我今天早上用的也是这个防晒。就是你知道新买了一个产品之后，就是想用，就是想试它。然后它是40毫升，它长这个样子的，它有广谱在里面，美国嘛，它就只写的是 SPF40， 但是它底下有写的是 Broad Spectrum Sunscreen， 而且它底下写 PA 三个加，所以说这款防晒也挺好的。但是我今天早上第一次使用呢，它可能是和我最后擦的面霜打架。虽然是那个我护肤完了之后等了10分钟然后再擦的这个防晒，但是他们在一起还是打架。搓泥，但是搓出的泥就是特别大，很好清理，而且它跟我这个底妆就是不会打架，所以说应该是我那个面霜的事情。它是这种样子的，给大家试一点。它是基本上算透明的，而且它有那种就是一种硅感，就是特别Benefit 反恐精英，反恐精英是什么感觉它就是什么感觉，然后立马就变成了雾面的效果。所以说今年夏天我们就来试试它的防晒和防晒黑的效果吧。下一样产品就是这个 Huda Beauty， 就是我现在脸上擦的这个粉底，我也是要即将发的粉底实测，色号是 N220。我呢是去年的时候，去年年底的时候去丝芙兰店里，然后一顿试色，然后最后觉得这个颜色特别好，特别适合我，也可以看出来它还真是和我比较贴的。我是试好色了，然后在丝芙兰网上八折的时候下的单，但是我没有试它氧不氧化，所以说现在我涂到手上之后，我拍完这个视频之后我们再涂一遍就知道它有没有氧化。它是这个样子，而且它有流动感。好，我们就涂到这儿，然后视频拍完了之后我在这儿再涂一下，就知道它有没有氧化，有没有变黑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看另一个底妆。对，你没有看错，我竟然买了一个 Origins 家的一个粉底，我管它叫大树家，因为它有一棵大树。这个粉底呢，它写的是 Long Wear Foundation， 它有 SPF20。我当时是收到了一个小样，然后根据那个小样上面的颜色，然后选定了这个颜色。这个颜色是210，
在这儿，是210 Lightworm， 它有30毫升，这个有多少毫升？这个是35毫升 ，Huda Beauty 这个是35毫升，这个是 Origins 家的这个粉底是30毫升，但是感觉这个好大呀，感觉。我们再来看看这个颜色，它会不会氧化？我们涂到这个手上，感觉它应该是我应该买白了吧？我们来试试这个。好，我就给它涂到这儿，看它俩的颜色真的不太一样。这个应该是偏白了，这个 Origins 家的这个我可能是买白了，但是这个的颜色目前在脸上是整好的。不知道这个 Origins 会不会氧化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有点偏黄。我们视频结尾的时候给大家看一下他们会不会氧化。下一样产品呢是精华，我买了一个这个 Dr. Jart 家的这个精华啊，叫积雪草精华吧，我记得我当时也是做了功课的。对，它是这个样子的，它有30毫升，现在的东西怎么都变成30毫升的。他说这个有修复的效果，而且当时我下巴起痘特别严重，所以说我上网看了，然后他对下巴起痘就是有恢复啊，就是消痘的那些镇定肌肤的功效，所以说我买了一个这个精华。我还没用过，可以等我那瓶精华用完了之后，我可以晚间或者是什么时候试试它的效果。我们控评器里见。下一样产品是 A Cosmetic 家的 Bye Bye Makeup， Is that right? Yeah， Bye Bye Makeup 是3合1的 Cleansing Balm， 是一个卸妆膏，翻译过来说那些没有用的，就是个卸妆膏嘛。这个卸妆膏我一直想买他家的这个卸妆膏，但我本身呢是对卸妆膏没有什么好感，因为我总觉得卸妆膏用的不多呢就卸不干净，而且我是大油皮，总感觉卸妆膏有的时候会糊在脸上，所以说我很少用卸妆膏，而且我要是用卸妆膏就特别费，我就不爱买卸妆膏。这怎么打开？这就打开了吗？哦，这就打开了，原来这就打开了，我以为它上面还有个层呢，它是这个样子的，它就是个膏状的嘛，它就是挺大的，它有80克，但是我感觉我应该也用不了一个月。它写的是抠出来之后打在干的肌肤上，然后拿温水洗，然后就会卸妆。 Who knows， 试试看吧。下一样产品，最后一样，你们没有看错，是个大件儿，是我买了一个 Sephora Favorites 的防晒系列。这上面一共有12345678910111213141，一共是14样，因为夏天来了嘛，防晒必不可少，而我呢又不知道买什么防晒好，所以说索性我买一个套装。里面虽然都是小样，但是一定会选到我喜欢的，一定会选到我适合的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套装。这个包呢就很廉价，颜色嘛还是挺好看的，是这种淡紫色的薰衣草的颜色，质量还是可以，但是手感摸起来就跟摸棉花似的。 No， 不是棉花，是海绵。你知道海绵就是以前老人，我又暴露了我的年龄，以前老人的那个床底下爱放那个棉花的那个垫子，就跟那个垫子那个手感是一样的。老阿姨又暴露了年龄。我们一样一样拿出来看。第一个是这个 HUM 家的，这个他家是做营养品的那种品牌，这个是里面是6粒，它可能是就是你如果是要去海边啊或者是什么的，如果要在强烈阳光下暴晒什么的，或者受伤了晒伤了之后，或者是要晒伤之前，可能是吃2粒吧。它一共6粒，然后每次是吃2粒。我要是哪天要是出去暴晒或者是什么的，我可以感受一下这个。下一样是 Drunk Elephant 家的一个防晒，它有 SPF30， 然后也有广谱。对，他家的这个产品都是这样拧的，拧开然后挤的，还挺好玩的。
我每一样这个防晒我都挤出来，看看它的初感觉是怎么样的。哦，它是这种还带点颜色的，你看，就是这个盖儿的这个颜色。嗯，这个是带颜色的，刚擦上还是挺滋润的。我们再来看下一样，下一样这个是 First Day Beauty 家的，这个 John Caulfield 家的是15毫升，这个 First Day Beauty 家的这个是8毫升，这个里面是 SPF 30，这个也是带颜色的。现在的防晒都要带颜色了吗？嗯，它也是带颜色的，这个擦上去就没有刚才 John Caulfield 家的油。我来看下一样，这个是怎么发音？好吧，它有 SPF 30，哎，它有 SPF 30，而且它底下有写 PA 3个加，哎，但是我感觉这个好像也是带颜色的。然后它有20毫升，我们挤到这儿，它是白色的，看它泛不泛白，感觉刚挤出来它还比较水，嗯，它的水润感很好，而且它不泛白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哎，这个，我们再来看下一样，资生堂啊，哦，资生堂的这个蓝瓶子，它那个蓝瓶子是那种形状，只不过它这里面呢是这种的，SPF 50。我知道这个好像是比较油，好像不适合油皮。看看，它是这样的，它也不泛白，但是我就擦这么点，还感觉不出来它的油。但是反正比刚才的那个，By Sense 加的油，刚才这个资生堂的是多少毫升？7毫升，这个资生堂加。接下来哦，Dermalogica 姐，我听说这 Dermalogica 家的这个防晒挺好的，如果感觉适合挺好的，我可能就会买一个正装。哦，它立马就出来了。我们擦在这儿，我觉得今年夏天这一个套防晒应该也不够我擦的，它是这个样子的，哇，我的手。它也不泛白，感觉也很好，吸收也很好。它是 SPF 50，然后也有广谱，嗯，这个也不错。它有7毫升，就是小了点儿。下一样产品 Super Goop 家，但是和我刚才买的这个不太一样。Super Goop 家的这个是 SPF 50 PA 3个加，而且它有80分钟防水。它是写的是从太阳花里提取的，我们是不是得擦到这个手上感觉一下了？嗯，也是蛮好的，挺滋润。嗯，味道有一点浓。下一样产品，Kate 家的一个防晒，它是10毫升，它没有写 SPF 多少哎。它这上竟然写的早晚都可以用，它是一个精华哎，它不是防晒。哦，它是一个 Kate 家的精华，是一个那种修复的精华，早晚都可以用，每次1到2滴。哦，它是这种奶白色的液体，可以看到，它好水呀，这个我应该是快点会给它用掉，因为它才有10毫升。晒后修复，说不定应该晒后解决它。这个是什么牌子？哭了的一个防晒，它是 SPF 30，防 UVA、UVB 360度广谱防晒。它是一个矿物质防晒，还是有机品牌呢？这个它是白色，和它这个管状一样，很白，是这样子的。这个呢，就是水感不是很重，然后呢，就是这个 Super Group 家的我就不试了，它跟我的这个是一样的，只不过这个是小版，这个是大版。我刚才说了，这个擦上去的感受就跟反恐精英的那个 Primer 一样，立马雾感，它应该有遮瑕毛孔的能力，它可以当做 Primer
涂到毛孔这儿，就给毛孔抚平了。我就不试了，它有15毫升 SPF 40 PA 三个加。接下来是资生堂的另一个四防晒指数42的，是那个白胖子，只不过它放到了这里面。这个白胖子我就不试了，很久之前我用空它两瓶，它特别好，后来用恶心了我，然后就没用。所以说这个我知道它的感觉应该是不错的，它有7毫升。另一个资生堂的那个蓝瓶子也是70毫升，70毫升 no。另一个这个资生堂的这个蓝瓶子也是7毫升，这个也是7毫升。我们再来看，哦 ，I hate it， 这个特别不好，这个我就不打开看了，因为我有一个，我给大家去拿那个，已经不喜欢它到不想说它品牌了。它呢是人家的，我曾经拍过一个空瓶机里说过。人家的这个防晒，它是 SPF 30，是一个矿物质防晒，然后它有10毫升，我有这个，然后我给它拆开用了，因为我想给它用了，所以说我就给大家试这个就好了，它俩是一样的东西，可以看到它俩是一样的哦，看它很难推开，看着都推到这儿了还没推开。而且它泛白，可以看到，是不是？我这纹身这儿看着泛白的，我简直太讨厌它了。这个我肯定是不会用了，这个我肯定是不会用。我也许会用它来擦脚、擦腿，或者胳膊，我都不想用它来擦了。哎呦，怎么对它这么反感？我要早知道这里面有这个，也许我这一套都不会买。我对它简直看着手上，根本都擦不掉。下一样是兰蔻家的防晒 SPF 50，然后是5毫升，毕竟很贵嘛，给5毫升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会有是颜色吧，没有颜色，白色的。嗯，也是很好推开，很滋润，也不泛白，很好。大牌就是兰蔻家的。大牌就是比较好。下一样是一个正装的，在里面是 Dr. Dennis Gross 家的，它有防晒指数 SPF 50，它有50毫升，是一个正装的。要是有了这个正装呢，我看看我今年夏天还用不用再买防晒了。涂到这儿，嗯，它也是这种白的。就是不知道好不好推开，很好推开，而且不泛白，嗯，很好，这个等我试试，很不错。我们来说一下 Sephora Fierce 这里面的一些防晒的这些东西，我比较喜欢哪些。首先呢，这主要做营养的这个品牌，他家出的这个防晒啊，还是防晒黑啊，还是晒后修复的这种营养这个颗粒，这个我倒是挺喜欢的。如果是晒后了，或者是要进行强烈暴晒之前，如果吃它真的管用的话，还真是蛮好的。如果我觉得它好呢，我可能是会回购它的，就是一个瓶装的。之后呢 Dermalogica 家的这个防晒，我是肯定是会回购正装的，效果很好，很水润，很好，很舒服，擦在脸上而且不泛白。兰蔻家的这个呢，毕竟是大牌，感觉还是不错的，还是挺好的。然后这两款呢，就是这个 Drunk Elephant 家这个和 First Aid Beauty 家的是带颜色的。我可能是不会回购正装，因为我不太喜欢带颜色的这个防晒。因为你这种带颜色的防晒，你平时要是不上妆的时候擦还可以。一般情况下我是天天都上妆的，这种再带颜色总感觉不太好。这个两个我可能不会买正装。Supergroup 家的我已经买了正装了，但是我觉得我当时应该先尝试一下这个小样，然后再决定这个，因为这个毕竟是大包装。它的感觉呢，就是那个反恐精英那种感觉，就是有种硅感，就是擦上脸立马柔滑，特别顺滑的那种感觉，我不太喜欢。但是它的遮瑕毛孔能力倒是挺强的。行 ，whatever， 反正我已经买了，我一定会给它用掉的。
资生堂家的这个呢，我只用了一点，这个他们说这个油嘛倒是没感觉出来，可以试试。这个小白瓶，小白胖子，我已经用了两三瓶了吧，所以说这个我应该不会再回购正装了。这个嘛，我可以考虑考虑，如果它不太油的情况下。这个呢我擦上去真的感觉特别好，而且它有 FPF30PA 三个加，这个还是很不错的，所以说这个我肯定也是会回购正装的。这个 Super Group 加呢，我会考虑，属于待定洗。这个 Kula 这个呢也还可以，我也会考虑会成为待定洗。最后一项任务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两款粉底会不会氧化，会不会变黑。目前看来这个应该是，这个 Origins 加的这个应该是氧化了一点。我们再上一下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Huda Beauty 的会不会氧化，我给它涂到这边。我现在拍视频也就半个小时20分钟，可以看一下，看这个氧化，我才拍视频能有半个小时吧，氧化好严重啊 actually。 那我涂到脸上不能晚上就变黑了吧，看这个氧化的程度，看这个氧化的程度，但是在脸上目前看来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Origins 家的， Origins 家的估计也在氧化，看它也有一点点氧化，它的氧化程度还是可以的，它的氧化程度还可以，但是它的氧化也太吓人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是 Huda Beauty 家的这个粉底，这个是 Origins 家的粉底，它也有氧化，氧化一点，这个氧化也太吓人了。我们简单总结一下，我买了两个粉底，大家可以看到都有氧化，但是这两个粉底都是我试过色之后，然后在网上下单买的，不是盲买的，所以说这个颜色应该都会适合我。关于 Sephora Fierce 家的这个防晒套装呢，我建议如果你不知道选择什么防晒好，或者是你之前用的防晒已经用了很久了，用够了，你想试新的防晒的话，你可以选择买这个 Sephora Fierce 家的这个防晒套装，里面一共有14样，你肯定是会选到几样你最喜欢的，你选到了之后你可以再买他家的这个正装。所以说我觉得 Sephora Fierce 的这个防晒套装还是挺好的。以上呢就是我丝芙兰八折的开箱视频，谢谢你们观看，喜欢记得点赞加订阅哦，拜拜。 Mwah!